苏联不止一次在新疆边境制造事端，克格勃特务在边境不断用哈萨克语和维吾尔语广播，煽动当地人民叛变中国。苏联克格勃和美国中央情报局这两个特务组织既相互勾结又相互争夺，他们交换有关中国核秘密的情报。克格勃特务曾向美国中央情报局的特务告密，说钱学森是中国核试验的首脑人物。因为香港临接中国的南大门广州是苏联刺探中国情报的重要据点，苏联克格勃便千方百计地想插足香港。苏联船只到香港近年来逐步增加，从1960年只有一艘次，到1964年已增至十艘次。一艘万吨以下的轮船有30个左右的船员就够了，但是苏联的这种船起码要有50余人，多至160人，其中有许多少女船员。这些船员行动诡秘，根本不会做水手工作，生得漂亮，皮肤白皙，一眼就可以看出不是饱经风吹日晒的海员。这些少女海员不仅能看懂中文报纸，而且会讲一口流利的中国话，有的甚至在中国居住过。苏联苏维埃斯基号船内有8个船员是苏联海参崴远东大学东方研究系的克格勃中国观察家。他们在船上职员名单上写的是职务水手，可是他们在香港期间大部分时间留上岸，与某些香港学生混杂在一起，专门收买中国出版的书刊和地图，打听来自大陆的内幕消息，高价购买来自大陆的刊物。